说 Grace， 你的症状就是支气管过敏啊。医生给你的用药，应该说那个喷剂里面会有2个成分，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剂，还有一个它有个低剂量的类固醇。基本上应该说会咳嗽，会咳到那么久以上。一般来说，你的真的是再让你咳下去，你就会就是叫气喘的啦。算你运气很好啦，但是你身体一定要好好保养，不然理论上这个状况应该还是会再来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因为我也是会像他这样子但是我就不敢喷那一个啊。就是支气管扩张剂，吸一下那个。因为我后来发现说每一次的咳嗽都更难好，然后呢，就最后有一点要喘起来的那种感觉，但是都没有喘起来。这个时候我一定要特别强调，如果说你有被医生诊断出，不管是你的小朋友或是大人有气喘，这时候我们现在的标准治疗方式是定期要喷那个类固醇，定期喷。然后真的你有状况的时候，再喷那种让你的气管扩张的。那现在有一种新的是2个合在一起的，就是你直接可以这样喷，那这样才保护你的气管，否则你的气管吸到冷空气，它就会松开，很敏感。那如果你在一个感冒痰一多，你就一样也是那个咻咻声就会出现。酷酷嫂这当中其实因为气喘这个病因其实占很多，所以我们刚才说，医先加底少，医先加底贵宾少，医先加底荤少，医先加底黑菇少，这就规定在黑菇少这个气状，对，黑菇少气喘的，对气喘。我女儿小时候也是，就像看可怜啊，她这个都遗传到我，所以她小时候真的是有在喷那个，但好像后来长大也就对，就说青春期啦。我们常说你在青春期之前把它度过，然后青春期这段时间好好顾身体，好好运动。我特别强调身体够后爱运动，或许过了青春期之后就会好。真的运动改善蛮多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感冒，当然对，这种话不能这样讲，不能讲，讲了就会出事。我觉得运动真的还帮助蛮多的，对啊。你最久有咳多久？因为我已经习惯咳嗽这件事，从我小时候到长大，所以我大概知道他咳的那个咳出来的声音跟感觉，他是这次是严重的还是就是轻描淡写的过去。所以有时候可能1个礼拜我就觉得，所以你有时候在家里咳一咳这样，严重哦。对，真的会有感觉。有时候你咳一咳，他想说这次蛮严重，要去看医生哦。可是我约莫都在咳1个礼拜，我觉得没事，我就不会看。但是有时候拖到1个月，我觉得这次有点严重，你咳到我快烧瞎，就是那个感觉味道不对。你知道咳嗽有味道吗？就你在咳嗽的时候，每一次咳嗽的味道都不一样，然后你只要感觉到那个味道不一样，你就说我要看医生了。大概是什么样的味道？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咳嗽味道，我讲不出那个味道是什么味道，是那种体内的一个病毒还是什么的。我帮雨柔讲了应该是这么说啦。如果你本身是鼻窦炎的人，鼻窦里面那个鼻涕会有带点苦臭味。如果是从支气管出来，刚刚有那种像邮差绿、北女绿人的话，那个痰我告诉你，那个痰也带苦味。那这边给大家个观念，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一定要去找医院、基层院所或医院要照 X 光。